记者李雅文台北报道。劳动部持续推动微型创业凤凰贷款计划，从咨询辅导、研习课程到寻找资金等各阶段皆提供协助，让欲创业的女性或中高龄民众有后盾，勇敢做梦，努力圆梦。微型创业指的是包括老板在内的五人以下事业单位。根据过往观察，女性或是中高龄民众在创业路途上特别容易因为性别或是年龄上的刻板印象而有阻碍。劳动部结合公股行库在2009年开办微型创业凤凰贷款时，就将女性和中高龄民众设定为主要申请对象，加以辅导协助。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表示，过往辅导案例中不乏有为了照顾身心障碍孩子的创业妈妈，或是为了陪伴孩子成长而脱离本在的职场生活，创业做头家，掌握时间分配权，且兼顾儿生活。微型创业凤凰贷款陪伴创业者从创业前课程到各式创业困扰解决，协助创业者因应各项创业路上的挑战。